台北天空有点灰，阴雨绵绵状态还会持续个一两天，短暂好转后礼拜六强冷空气报道，十度低温免不了。连吉吉会不会下雪？气象局一周预测图合欢山加了可爱降雪符号，当天刚好应景耶诞节，蛮应景的吧。有啦，去日本的时候有，可是在台湾好像还没看过雪，多少会有点，可是又很怕去了之后就是不如预期。耶诞节台湾若真的下雪，过节更有感更梦幻，被点名的合欢山、玉山、桃园拉拉山还有宜兰太平山降雪几率高。太平山庄六日定位已经满了，另外北台湾阳明山打头阵跟冷气团面对面也有降雪机会。在全台的3000公尺以上的高山，然后在北台湾地区呢，2000公尺以上高山也不排除会有降雪的情况。那时间点大概就是在温度跟水汽配合的时候，所以在礼拜六的晚上之后，大概到礼拜一的一整天都可能会有降雪的情形哦。把握关键时间点，届时北部宜兰地区要特别注意保暖，中部地区最低温也仅11度。南台湾低温13度，东部地区14度，预估这一波将是强烈大陆冷气团等级。可以看到是在礼拜日一直到礼拜一的清晨到礼拜二的清晨这段时间，整天都是温度最冷的时候。今年耶诞节搭上天冷水气足，降雪几率高，感觉对了就出发，三五好友集气下雪吧。三十五周冠良宝台北报道。